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如果是有八字手相面向风水方面的困惑呢，可以进行关注啊。我们来看这个几种难以长寿的这个手相特点呢。首先一个呢是生命线比较短啊，生命线呢是主要纹路之一啊，主要是看跟这个我们生命力有关系啊，跟身体健康啊以及这个寿命都有一些密切的关系。生命线越短的人呢，生命力越差，健康运势不好，身体抵抗力也很弱，因此这样手相的人呢，特别容易被一些这个疾病缠身啊，而且身体会出现一些各种问题。可以说生命线很短的人呢，从小是体弱多病啊，这是生命线比较短的人。那么还有就是智慧线上有星形的纹路啊，这个星形的纹路，很多人认为啊，智慧线跟我们健康没有关系，但事实上从智慧线当中我们可以看出一个人的寿命信息啊。如果是一个人的智慧线出现一些星形的纹路，那么这个就是有一种啊心脑血管疾病比较多啊，有中风的迹象啊。那么因此呢，拥有星形的纹路在智慧线上的人呢，需要时刻小心，他们应该要注意养生，否则会容易出现一些意外的情况啊。那么还有就是在生命线末端的生命线末端，我们这个放小一点啊，生命线末端这个出现星形的纹路，那么这也是一个非常凶的征兆。一般来说，这种手相很可能不是自然死亡，比如说出现一些意外啊、车祸啊等等，在生活当中啊，充满各种各样的意外，随时可能夺取他们的生命。因此呢，这种手相人呢，生活当中又要需要这个多注意啊。那么还有就是这个手相，还是这个手相，就是这个智慧线呢，严重的往下垂。不仅跟智慧有关系，这个智慧线啊，它跟人的思想、心灵、精神状态都有关系。那么智慧线下垂弯曲的人呢，是悲观的，他不乐观啊，非常沮丧，非常的经常就是给人一种气场，就是很消极的气场啊。像这种手相特别容易因为一些抑郁啊、抑郁症啊，这个由此可见，这个智慧线往下弯曲，并且这个严重往下陡然直下的这种，是很难有一些长的寿命的啊。好了，有关这个难以长寿的几种这个手相特点就分享到这里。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，如果是有困惑呢，可以进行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